来抽一下玉手啊，小小小傲海在吗？小小小小傲海，这个还有一个叫什么哇里什么哲也。然后，什么有一个姑娘叫静静，然后齐乐都不在吗？目前我叫的都不在吗？OK，然后。大壮，齐乐有一个姑娘叫静静，然后哇里什么哲也，然后小小小傲海，没有啊，小茅台，我第一天就抽了你啊，你只是可能。你好，台盲，你第一天就抽了，你好吗？对啊，有你的，我记得。OK，就这几位。OK，All right，来准备。OK，来啊，今天我们来讲预测。OK，要上过那个之前的公益课的人都知道啊，黄叔叔是业内开创口语预测的人。你看，最早在09年啊就开始弄，那要。预测的原理呢？说白了，你们需要预测的，不是，我这样说，为什么要预测？你们要预测的就是你们对于预测的期待是什么？是不是说白了就是少准备啊？是不是？就相当于把一些，就你们可能对预测的概念就是什么呢？就是比如说有100个题，然后呢，黄叔叔预测，然后呢，100题里边哪些会考？OK，但是我可以告诉你啊，口语的预测不是这样弄的，为什么呢？因为口语它的题库是固定的，也就是说它每一个季度啊，一年有1到4、5到8、9到12这些季度，它都会出一套固定的题，来，大家听明白没有？1到4，5到8，然后呢9到12，对，他会出一套那种固定的题，OK。然后呢，你们去考过试的都知道吧？是不是有个本子啊？我问你们，是不是有个本子？那个本子里，对，他会随机翻一页给你，所以那个本子里，它就是那50道题，
这整个季度就是这五十道，对，OK，而且是全球通用啊，全球通用，OK，所以相当于现在黄师傅要干的是先给你看这个本子里有什么东西，OK，人物话题在 Part Two 有 a teenager that you know，a person who is environmentally friendly。A childhood friend, an interesting person you want to meet, a popular comic actor or actress you know, and describe someone who is talkative. So these are the people topics. All right, and as for the places, we have a quiet place, describe a beautiful city you've been to, describe an interesting part of your country. Describe an indoor place for studying, a building that you like, and a time that you were shopping in a street market. Okay, so these are the places topics. 切换到美音。For events, we have an activity you do when you are alone, a time you made a complaint about something, a time you help someone with work or study. An important decision that others helped you make, a time you received money as a present, a time you borrowed something from others, a recent happy shopping, happy experience, describe a party that you joined, a trip you went on by public transportation, a time you spent with your friend in your childhood, a trip that you plan to go on in the near future, an interesting job that you want to have in the future. A time when you received your first cell phone, a time you had to change your plan or you changed your mind. All right, and also for objects, we have a handmade gift, a good law in your country, a book you recently read, a childhood game. An interesting lecture you took part in, a sport you've watched that you like to try, a way to search for information, a show that made you laugh, a skill that took a long time to learn, a meaningful song, a foreign language you want to learn besides English, a piece of broken equipment, a time that you wore a type of clothing for a special occasion, something that can help you concentrate on work or study. A magazine you enjoy reading, something important that you lost, a competition you want to take part in, some useful skills you learned in a math class from your primary or high school, and describe something you own that you want to replace. Okay, so these are all the topics that are in rotation right now. 这些就是现在在考的题。Now 一共有五十个。Okay, now 所以那些什么外边跟你说什么？来，同学，我给你提供绝密小范围，我可以告诉你，那些都是唬人的，那些都是相当于找的是噱头，OK？就是因为，就是玩的就是你这个心理，就是投机取巧心理。但是我告诉你，它没有绝密小范围在口语，为什么呢？它就是这些题，大家都知道的，它就是在那个一个本子里，然后随机翻一个给你。所以按这个道理来说，那是不是预测就该说什么？来，同学，我告诉你啊，北语考场21 room 的考官的手比较粗，所以呲溜呲溜一翻，翻到后边那几页。来，黄叔叔跟你说一下后边那几页是啥。然后呢，但是我告诉你啊，川大考场的那个老太太的手比较细，所以一般都翻到前面几页。来，黄叔叔给你看一下前面几页是啥。然后呢，对吧？然后什么？来，同学，在香港 IDP 考场的那个考官让你自己随机翻一页，所以同学把你的手拿给我看一看。OK，No，OK，我告诉你，No，All right。老师，写作会有预测吗？我不研究写作，OK，我不研究写作，所以我不知道。但是口语。我是研究了的，OK。Now 我们来看一下啊，不是黄叔叔，
应该在业内应该是最了解雅思口语的人，因为他每一个角度我都了解，从老师的角度，从烤鸭的角度，从考官的角度，从出题人的角度，我都有参与。所以，你看，所以啊，怎么去缩小范围呢？有一句话送给你们，就叫"缘题命中，然并卵"。素材命中是王道，所以也就是什么意思呢？你并不用 care 他考你什么，你 care 的是你有没有故事去 hold 住扔来的题。So 你现在只需要有故事，Do you understand？只要你有各种各样的故事，那你就可以去缩小题的范围。就像昨天我给你们隐约看了一下，对吧？一个故事可以搞定三个。昨天我给你们看了的吧，还记得吗？So，就是通过串题，可以有效的让你减少你需要准备的故事量，然后呢，进行题库的缩减。大家听明白了吗？今天怎么大家都那么闷呢？是我卡吗？还是干嘛？OK，all right. So now let's take a look. OK. 所以黄叔叔今天啊，就是给你把整个题库过一遍，然后最后给你不是给你过一遍，OK，然后呢，告诉你，昨天我是不是教了你1122、1123的方法？大家都 get 到了吧？所以黄叔叔会给你一些 ideas，往哪方面去创造你的故事，然后呢，你就拿着黄叔叔昨天教你的1122、1123的方法去自己去写大纲，然后自己搞了大纲之后，你自己就有自己的故事了。为什么黄叔叔原来都会给素材，如果你去年或者之前上过我课的人都发现我一般会写素材，但是现在为什么黄叔叔觉得写素材是在害你？因为很多人只要一看到素材，就会不由自主的想背，然后也不听黄叔叔的劝，然后得一个低分儿。所以黄叔叔现在更多的把重心放在什么？放在的是怎么帮助你去创造出来你自己的素材，而不是去模仿我的东西？你看，我会给你一些 ideas，一些对这个每个话题卡的讲解。OK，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啊，核心一，核心一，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这两个可以串在一起啊？A childhood friend and a childhood game，童年时候的游戏和童年时候的朋友，这个玩以及小时候跟同学一起做的事儿，这三个话题卡可以串，就相当于你说什么呢？你说一个小时候玩的游戏，就比如说啊，假设我围绕着童年时候的注意听一下这个大纲，你就明白了。你看，比如说童年时候的游戏。假设是这个啊，比如说你看，小时候我玩四驱车，不是，比如说小时候我玩电子宠物，OK，什么时候玩？跟谁玩？
OK，假设围绕着这个，你看，小时候一个玩的一个游戏啊，是我的电子宠物游戏，是我下课放学都玩。然后呢，我跟一般都跟我最好的小鸡朋友 Frank 一起玩。OK，那在这儿你看，小时候跟朋友一起干的事儿，我记得小时候每天放学，我就会跟我朋友一起去玩电子宠物。我记得我俩一人养了一只，我们是最好的朋友。然后呢？小时候，我们只要课间的时候，或者是中午啊吃饭的时候，或者是什么，其实我朋友也不多，我就只跟他玩。然后呢，我们一起去养我们的宠物，然后呢，我们还互相 battle，我觉得很开心。描述一个童年时候的朋友，在我印象当中，我童年时候最深刻的朋友是 Frank，因为 Frank 是我的。因为我和 Frank 有很多快乐的回忆，小时候我们基本上天天都在一起玩游戏，都在玩电子宠物游戏。然后呢，我记得 Frank 和我会经常 battle。然后呢，对对对，然后呢，Frank 是我童年时候的一个所谓的一个记忆。听明白了吗？是不是相当于就围绕这一个故事，我就把这三个都搞定了？这个就是所谓的叫预测。对于口语而言，就是通过串题，相当于什么呢？你看，一个搞定三个，一个故事搞定三个，也就是50个里边就被一个故事，不是50个话题卡里边就被这一个故事搞定了三个了。大家听明白了吗？怎么大家不说话呢？最怕空气突然安静。嗯哼，All right。Take a look at the next one。核心二，搞笑的人啊，你看一下。哦，这儿我有个素材啊，看一下。比如说，描述一个你话痨啊，你认识的一个话痨，爱说话的人。看，一个爱说话的人，话特别多的人，是我的朋友，我的 classmate Frank。他跟我在同样的班，然后他是班级里的逗逼。Frank 经常对于很多东西都有他自己的观点，然后经常对很多东西都爱发表自己的言论，不管是关于社会问题啊、爱情啊，或者是感情啊，或者是当前新闻。然后在我心目中，他挺有意思的，因为他想问题的方式跟普通人不太一样，他能够基本上在所有东西当中找到幽默。然后他会很乐观的去看待一切，所以说有些人觉得 Frank 可能是一个 big mouth，因为他经常都在 bb，但是我认为吧，他挺 OK 的，Alright，因为他会给我带来很多正能量。有些时候我觉得很难让我们去从一个比较乐观的角度去看待问题，所以有 Frank 这样的人。去通过他说的东西去传递他的正能量，我认为非常值得欣赏，所以我特别喜欢听 Frank 说话。你看，你要看这儿，描述一个 popular 著名的喜剧演员，那是不是我也可以说一个著名的喜剧演员是，比如说郭德纲，或者是谁谁谁谁谁，他呢？对很多东西都有自己的看法，相当于你看这个故事的背后，就是一个人通过幽默去传递正能量。你有没有发现，其实在这个素材的背后的核心元素是一个人啊，我不管他是爱说话的人还是一个名人，都是通过幽默去传达正能量，所以。就是，然后呢？你看后边说的东西都是什么？哦，有些时候我们很难想通东西，所以呢，我觉得世界上就需要这样的人啊，可以通过幽默，因为幽默是一种乐观，是一种积极向上，对吧？然后呢，可以所谓的叫，与其诅咒黑暗，不如点亮灯火，对吧？你看这儿描述一个有意思的演讲，是不是也可以说这个呀？有意思的演讲是有一次有一个人。有一个老师来我们的学校做演讲，然后呢，
他说了很多关于现在的社会问题，但是呢，都是以非常幽默的方式去说，然后我觉得特别有意思，然后给了我很多正能量，是不是还是那个的描述一个有意思的你想认识的人？我想认识谁谁谁。有一次我们有一个老师，有一个人来我们学校，然后讲了个演讲，我觉得他特别有意思，因为我觉得这个人很幽默。很吸引我，所以我想更多的认识他，因为我特别爱听他说，是不是相当于这儿就搞定了？所以还是那个故事，然后这就搞定四个，也就是说什么呢？刚才你弄一个小时候的游戏，再加上这个幽默的这个正能量的人儿，就一共搞定了七个了，也就是雅思口语的16%，16%就被两个故事拿下了。这个就是所谓的预测，阿拉索，卡吗？卡吗？哦，对，14%，谢谢，谢谢。哦，觉得卡的，我基本断定你们在外边浪，拿手机在那听，OK，真的。All right, now，核心三，出国工作或者生活，看一下啊，这个核心围绕着什么？OK，你看，描述一个你朋友干的，你没干过的事儿。啊，比如说，我有一个朋友叫艾迪，艾迪呢一直崇拜日本文化以及日本电影，所以艾迪就决定去日本去当演员，去发展演艺，对吧？他的演员生涯就是拍那种。只有一个女一号和一个男一号，或者有些时候是两个男一号，一个女一号，对吧？的那种影视作品，OK，对吧？然后他去了日本之后，他混得不错，然后呢，跟我聊了很多关于在那儿工作的状态啊，虽然头发都掉没了，但是赚了不少钱，OK，红遍了各种便利店，OK，便利店里都有他的头像。对吧？所以找到了人生的价值。OK，那你看，那在这儿是不是也是？你看，你想去工作的国家，我想去工作的国家是日本，因为我有个朋友叫艾迪，他就去了日本寻找他的演艺生涯。OK，然后呢，他跟我聊了很多，我觉得这个工作。很有意义，OK，所以我也想去那儿，对吧？或者是以后你想有的工作，以后我想做的有意思的工作是去日本当演员。我怎么知道的呢？是因为我有个朋友叫艾迪啊，他已经先去开辟了道路啊，然后呢，因为他现在需要，因为他的那个新的影片需要还补充一个男主角啊，或者女主角，所以呢就决定把我拉上车，对吧？OK，所以然后呢，跟我聊了很多，然后我觉得这个工作应该挺有意思的，所以呢，OK，对吧？或者是你看，比如说描述一个你想去近期去的一个 trip，近期我想去的呢一个 trip 是去日本，因为呢我有个朋友叫艾迪。艾迪呢，他已经在日本是一个小有名气的一个演员，然后他跟我说了很多关于日本，然后为什么我想去呢？我想去那儿考察一下，那边的这个影视情况，然后如果合适的话，我也想去投奔艾迪，对吧？OK，是不是？所以你看啊，你看，所以。就相当于你不一定是去当日本当演员嘛，OK，
你也可以，比如说，你朋友去，你有个朋友去德国当那个新车试驾员，你觉得很有意思，都有男生。或者比如说，你朋友去韩国当什么化妆品，什么专业代购啊，都可以。OK。说白了就是说，你有个朋友出国去干了某一个工作，然后跟你聊了很多，对吧？你看，懂了吧？对，OK。所以就有个朋友，他去国外做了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工作？那这个工作呢，根据你自己的那个喜好，你自己可以编造。然后呢，跟你聊了很多关于那儿啊，那儿福利又好，那儿啊，整个工作环境也好，对吧？然后呢，生活品质很高，所以呢，你想去看一下，对吧？就大概这个意思，听明白了吗？懂了吗？OK，All right。真的，现在世界上什么样的人都有，什么样的怪鸟都有，真的。今天我有一个朋友，一个女生，哎，我问你们一个问题啊，就假设。比如说你在图书馆自习，然后呢，一个男生来问你，你愿意跟残疾人做朋友吗？你们会怎么回答？比如说问你，愿意。不是，就假设，然后呢？下一句话就是，我就是一个残疾人。然后呢，加上了你微信的时候，给你来一句，哈哈，你知道我哪儿残疾吗？我脑残。哎，我问你，你会干嘛？真的，现在什么样的怪鸟都有。今天朋友在跟我说这个事儿，真的。我不歧视残疾人，我就说现在什么样的怪鸟都有，就是一些这种傻不拉几的套路，真的。我也在想，就是什么呢？就是相当于你愿意跟残疾人做朋友吗？我不愿意，那就是变成道德绑架，你就变成我歧视残疾人。我说我愿意呢，然后呢就让别人得逞，然后呢再给你来一句我是脑残，真的是。所以就是现在这个世界啊，真的是。Kevin Edwards。你是不是在图书馆呀？结果 Kevin Edwards 转过去就对着旁边在自习的小姐姐来了一句：“你愿意跟残疾人做朋友？”No，All right，No。所以这是第三个核心啊，你看。All right. Now，我们看一下，目前这儿搞定了四个，刚才搞定了四个，这儿就八个，再加上三个，11个，也就是三个故事搞定了雅思口语22%，22就被三个故事搞定了，这个就是所谓的叫。缩小范围，就是用一个故事去支撑。Do you understand?
Alright, so 这样的话，你就发现你的1122做的就有价值了。所以现在相当于什么呢？你想，你就相当于像昨天一样上课一样写三个大纲，你只需要写一个故事出来，就一个话，这四个里边的一个，然后呢把这个来龙去脉摸透了，基本上你就搞定了。听明白了吗？所以这样呢就大幅度了。提高了你学口语的效率，因为我永远相信的是什么？Less is more，只有少才能精，精才能熟练，熟练则流利，而流利才能高分。听懂了吗？你看，那我们看一下啊，核心四。核心四搞的就是一个 street market，OK，street market，describe the time you were shopping in the street market，比如说夜市，然后呢，它在哪儿？它在 downtown，OK，然后呢，你在那儿买啥？street food？No，你不会啊，我又没让你背，因为我压根儿就不倡导把素材写出来，听明白没有？就不准有这样的情况发生，听懂了吗？如果你看这个，你肯定死。你只准你在准备的时候，像昨天一样，弄看着这个说，你看着这个说，我告诉你，永远都是说话的份儿，都不是在朗读背的份儿，听懂了没有？就我要求我的学生不能有这个，只能有这个。习惯弄这个去说的时候，你就相当于自己。就永远不可能是那种让他觉得你在背，OK？因为昨天我们也试了，我们是可以驾驭这个的，对吧？你看，还有核心五，这是我们昨天讲的咖啡厅，我拿来做的一个练习，还记得吗？这是我昨天拿给你讲1122和1123用的这个东西，就是说。Coffee shop，它在 glass building，然后呢，我去那儿去思考，bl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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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对，然后这儿对吧，弄成了这样，所以这个可以搞定哪个呢？Indoor place for studying，a building and a quiet place，OK，因为这个咖啡厅它是个 building 嘛，然后呢，indoor place，OK，这个咖啡厅，安静的地方，咖啡厅，所以这又搞定三个，OK，所以这是三个加一个，四个，四加刚才的。11，恭喜大家30%就被五个故事拿下了，OK，五个故事搞定了雅思口语30%，你看，相当于五个搞定十五个，哎，这样的话就相当于你是以故事为中心，这样的话你准备的东西就会大幅度的降低减少。All right, now let's take a look at the next one. Describe a beautiful city you've been to and describe an interesting part of your country. Okay, now, 我们来看一下啊，大家对于口语，大家要产生的一个观点是什么？是你发现定义可以定义在任何地方。比如说，我问你，我说一个地方的时候啊，或者地区，请注意啊，这个指的是地区，你们国家的地区。来，你们对你们国家的地区的理解是什么？来告诉我，说一个我们国家的地区。OK，华东、东北、朝阳区不是一个地区，你妹的！OK，海淀？No，不是。OK，对，珠三角啊，长江三角。OK，日本，好的。OK，西南地区，对吧？西北地区。OK，好嘞。Now，我就问你啊，
比如说，我说，OK，假设就这句话，我通过这句话给你做个例子。我们国家有意思的一个地区啊，我觉得非常有意思，我喜欢的地区啊，是珠江三角，它是一个非常，它有热带这个气候，所以呢，全年都很暖。对，注意这儿，珠江啊，三角，全年都暖，还有很多中国的大企业以及生产企业，所以那儿的经济很好。那假设我把我说你去过的美丽的城市，那是不是我就把这儿？一个美丽的城市是深圳，是不是定义还是可以一样啊？它有亚热带气候，它是 warm all year，所以你看这个定义是不变的，因为你相当于就是把对整个地区的定义和一个个别城市的定义它是重叠的，因为这个城市就是这个地区里的，你明白了吗？大家听，看懂了吗？是不是？那我说珠江三角有很多中国的大企业，对吧？像华为啊、腾讯啊这些，对吧？那儿的经济很好，那是不是？深圳我也可以说，我可以把它就是说对一个城市的定义赋予到整个地区去，你明白了吗？所以这是为什么？就跟刚才人一样，我说郭德纲。爱说正能量的东西，和我说我爷爷爱说，和我说我老师爱说，和我说我朋友爱说，其实都是一样的。所以其实是定义更重要，并不是这个就是整个这个话题卡的主角是谁啊，更多的是你对这个主角的定义，因为这个定义就可以赋予到其他的地方去，你只用调稍微微调一下就搞定了。Do you understand？对，so 你看这儿啊，a beautiful city you've been to and an interesting part of your country，OK，一个片区，然后呢，把这个片区的定义可以赋予到某一个城市上面去，Do you understand？OK，All right，OK，So 六个故事目前搞定了17个话题卡。All right，Now 让我们继续。核心七，坐公交车郊游，请注意啊。Trip you took on public transportation and recent happy experience，大概的来龙去脉是什么？就是你平时都在家里坐车，然后有一次呢，比如说跟小伙伴们，或者是跟老同学们啊，
约着去坐公交去郊游，去穷游，去找当年高中的感觉。我真的干过这个事儿。有一次，我和我们朋友，就几个原来从小就认识的，我们就约着有一个周末，我们就把车都开到一个坐那种长途汽车的那种地方，然后呢，我们就把车停在那儿，然后我们就一人身上只带100块钱，然后呢，我们就去玩一天，去找当年的那种感觉，就是什么去买票啊，然后呢，买票，然后呢，就是还要计划，因为现在你是要长大了，你就根本这些东西就，对吧？但是你就会去回想起来，你原来当学生的时候，你需要精打细算，你需要去计划的时候，因为现在说白了，长大了就有点，对吧？大大咧咧的了，然后也没有，对吧？就是自己的经济条件也有了，但是这是真的故事。我和我朋友就有一次，我们就去，就规定，那就是游戏规则就是这个，然后我们就去，然后还是感觉很不一样，对，你看。我们出去玩，结果太热了，开了房，开黑去了，什么意思？没看懂。OK，明白了吗？所以呢，你看，就围绕着这个很有情怀的故事，然后可以赋予到近期的一个让你开心的一个体验，就是你和你的朋友一起去寻找那种小时候的感觉，看。All right，so 这儿又搞定俩，所以目前7个故事搞定了不是19个，也就是接近40%被7个搞定了。All right，这个就是大幅度的缩小，你看。Now，让我们继续。黄叔叔不年轻了，黄叔叔都马上30了，再过半年黄叔叔就30岁了。核心八，OK，核心八，小时候存钱买手机，OK，小时候存钱买手机。核心八，OK。Describe the time when you received your first cell phone, and describe a time you saved money for something. Alright，描述一个你获取，描述一个你获取你就第一次获得手机的一次经历啊，以及描述一个你存钱买的东西。OK，让我们看一下。哎，等等，那个数学课上学到的那个，那个数学课学到的东西没有？哦，对，没有，忘记删了，不好意思。看，小时候你特别想要个手机。爸妈不给买，所以呢，你就把你的生活费计划着用，最终买了个手机，然后是你人生第一次存钱买手机。OK，小时候你就特别想买，OK，因为小时候你还记得你们原来好像用的是小灵通是吧？我记得，对吧？那个时候我靠，能用手机就很牛逼，对吧？然后呢？但是你爸妈不给你买，
所以呢，你就把爸爸妈妈给你的零花钱都存起来，然后最后买了，然后你就特别有成就感，OK，对吧？大家都懂的是吧？小时候大家买的诺基亚2468键永远都比其他的键旧一些，因为都拿来玩贪吃蛇了，对吧？你们懂，OK，All right。So，核心八啊，又搞定了。你看，其次，核心九，改变自己的穿着。看这儿啊，描述一个你决定改变什么的一次经历。你对什么就是有一个看法上的不一样，以及你有的你想去替换掉的东西。OK，来，我们看一下。A time I changed my mind last year when I 一个我改变我对什么东西的看法的一次经历啊，是我决定改变我穿衣服的感觉。我原来是一个特别爱穿奢侈品的人，然后我一直都想很嘚瑟，很有范儿。我特别喜欢穿一些有大 logo 的东西，我觉得特别让我特牛逼，给我自信。但是吧，在去年，我分手了，然后我就慢慢的看清楚自己真实的一面。我感觉那个时候的我太注重一些物质上的东西，我觉得没有任何的情感，只是为了装逼。我就开始慢慢发现我自己是多么愚蠢，多么的肤浅。然后呢？同时，他改变了我，就通过这些经历改变了我，如何去想让别人看到我自己。不，我这是随便写了个例子，不一定是分手，你也可以是，比如说，就相当于就遇到了一个什么事儿，OK？然后我就慢慢的看到了我有多么的肤浅，然后呢就改变了我对，you know, change my mind about how I wish to show myself。我不希望当一个感觉外边穿得很好，但是没有灵魂的人，所以我就决定了把所有的 bling bling 的衣服扔掉，然后当一个干净、朴素的人。通过改变了我穿衣服的方式，我慢慢发现我感觉更有自信了，因为我不觉得空旷了，而这个自信来源于我的心。啊，而不是靠一些这些奢侈品或者是一些表啊什么的去支撑，所以我特别庆幸我改变了。OK，内在美，美就叫 inner beauty，inner beauty。OK，那在这儿吧，你不一定要说衣服，你也可以说，就是说白了，对。就说白了，它必须跟有一个物品有关才行。当然，我这儿选的是衣服，你也可以说，比如说车，对吧？原来年轻的时候，我特别爱开跑车，觉得特别酷，特别炸街。但是吧，现在大了，我更追求实用，所以呢，我就现在买什么越野车了，对吧？也可以嘛，是不是？或者是发型，对。原来我有一个特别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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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发型，然后呢，我就是为了有个性啊，什么绿毛、黄毛，对吧？黄绿毛，OK。然后呢，当时我就觉得，可能我是个残疾人，OK。所以有一天真的觉得自己是脑残，所以呢，我就决定要改变这一切。对，就是说你有的一个你想改，
就是说把它替换掉的东西，去相当于去和这个你对一个东西改变看法，就是因为你对一个东西改变了看法、认知，所以你想把你现有的一个东西给换掉。Do you understand？明白了吗？也可以说车啊，对吧？或者是你看，年轻的时候我特别爱打游戏，所以呢，我的电脑都是游戏机。但是现在大了吧，发现不怎么玩游戏了，所以呢，我就觉得这个游戏本太重了，我就决定要换成一个商务本，对吧？因为现在更注重什么呢？注重实用性，对吧？所以呢，现在我就想把我的游戏本换成商务本也可以，明白了吗？或者原来啊，我都爱开车，然后呢，我发现突然有一天我发现并不环保，所以我就想把我车换掉，我去买一个自行车，或者我骑摩拜，对吧？All right，OK，对，必须是一个实物，对。是一个实物，对吧？OK。或者原来我有一只小柯基叫 Bee Bobble，但是我发现它腿太短了，太粘人了，太掉毛了，所以我就要换成一个其他，对吧？啊，对吧？都可以，OK，都可以，OK。OK，懂了吗？对，OK。所以你看这儿啊，目前9个故事搞定几个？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13、14、15、16、17、18、19、20，21、22、23，也就是说雅思的46%啊，9个故事搞定了，你看，All right。红色字体的是新题，对，OK。然后黑色字体的是上个季度有的，但是现在依然在考，OK。那我们来看一下核心十啊，A time you receive money as a present and a time you borrowed something from others。OK，你看，描述一个你就是别人给你钱作为礼物的一次经历，以及描述一个你找别人借什么的经历。对吧？你看这儿，比如说你急着用钱，你找别人借，然后说说那种雪中送炭的那种心情，或者是你急着用钱，结果你生日来了，我不管你是在香港还是在美国还是在伊拉克，只要是在考雅思的地方，雅思口语的题库都是一样的，OK？就相当于只是你。围绕着这个东西，你想说的是什么？就是说某一个情况，你特别急着用钱，然后呢，要么是恰好你的生日来了，然后别人给了你好多红包，然后那种雪中送炭的感觉，或者是你急着用钱，然后呢，你找别人借，然后呢，到处借了半天，终于借到了，然后解决了你的，对吧？当时的一个 emergency，然后说说那种心情。所以其实说白了，只是你获取这个钱的渠道不一样，但是最终都会落到雪中送炭的心情，以及你急着用钱的东西，听明白了吗？就比如说，
就比如说，来，什么情况会急着用钱啊，你们？哦，就比如说，我哥们儿买车，对，但是你要说自己的经历啊，比如说我要买车，结果呢，贷，本来计划，付50%，OK。但是银行要求要付60%的预付款，我少了10%，急着要钱，对吧？一时拿不出来，因为没发工资。假设啊。所以找我的朋友 Frank 借了，比如说10万，对吧？OK，或者是我要买车，本来这个我少了，居然一时拿不出来，没发工资，所以，但是恰好我生日来了。神奇的发现，朋友给我的红包，对吧？让我付了那10%，对吧？是不是？也可以吗？OK，对吧？对吧？你看，不一定是100万的车嘛。哎呀，你看，对，OK，对吧？你看，就是这个道理，你明白了吗？这是唯一它的区别。然后这样的话，这个微调你就可以相当于搞定这两个，把它串在一起，你看，对吧？然后当时我特别急，特别，对吧？难过，但是这个生日过得太好了，对吧？或者是当时我特别急，然后我找我朋友 Frank 借了10万，找了半天，终于我的朋友 Frank 借给我了。你看，然后当时我特别急，特别难过，我特别感谢 Frank，Frank 是我的。是，对吧？恩人，只有落难的时候见真情，而 Frank 就是真情，对吧？OK，你不一定说买车嘛，你也可以说买手机嘛，买文具嘛，或者你说考雅思嘛，对吧？对，还可以这样玩个套路给考官。考官，我这次考雅思，本来计划上次考过的，结果没有，我不敢跟爸妈说，因为他们给了我好多钱，但是我老被压分，我操！对吧？所以，我找我朋友 Frank 借了2100，还加个10块的地铁，和中午的 7-Eleven。OK，对吧？是不是？
OK，我特别近，OK，对吧？OK，对，结果我走进来，我发现还是你，哎呦我去，OK。对吧？OK，你知道吗？我为了借这个钱，对吧？OK。算了，我正准备开个车的，我想了想，别开了，这样不好。稍等。我用了借贷宝。OK，你们知道借贷宝的故事吗？OK，那我开玩笑。OK。All right. 对吧？都可以嘛？OK，就是你不知道吗？原来就是什么需要什么拍裸照的，对，然后呢，拍裸照，然后才借钱给你，然后如果你不还，就把裸照上传到网上去，对。你不知道吗？前段时间上了新闻的，对，哎，那个 Kevin Edwards，我好像在那个上面看到过你的照片。那、no, 开玩笑，OK。那、okay, 大家明白了吗？OK，就类似于这样。你看，所以这儿你看啊，OK，你们还真的要说呀？你们还真的要说啊？不会吧？你们胆子太大了。OK，所以这儿 OK 又是俩。10个故事搞定了一半，OK，搞定了一半。叫押分叫 intentionally give a low score，OK，，Alright，让我们休息一下，OK。然后我们再继续。往后是你，不前是你，
完最后一天，我唱首歌给你们听吧。琴应该好的吧？This is our start, walking down a long road. We are hand in hand, never letting you go. Our love is long, there's a story to be told. You and me for eternity. You will not be alone, because you have me by your side. I will hold on to you. You chose me to be that person for you. Hope this promise we will keep, because it's only you and me. I will not leave you, hope you can love me too. 没有，这没有英文，这是我自己写的，我自己给他改编的，好吗？我自己写的，就相当于我把那首歌自己写的英文歌词改编的，你在网上也找不到的。原来有个爱好，就是把一些中文歌写成英文。I don't really know what to say. All I can do is to pray for you that all is true.Is great. 是怎么唱的？ All I think about is you, please you. Maybe you will think I'm a fool, but I don't care, 'cause I'm still here, all my heart for you. Because all I think about is you, to make your dreams come true.There's nothing that will stop me to do, because I will always be there for you. 就是原来写着玩的嘛。谁说黄叔叔找不到女朋友？黄叔叔找得到女朋友了，只是，对吧？宁缺毋滥而已。
后一站的面一杯拉法子 Trot 比车不车是 hot that I'm melting No ride through the crowd 靠把这个弄太高了吧这个调站在你眼里 ，bet I felt it. Tried to be true, but just a heart that I melted. Fell right through the cracks. Now I'm trying to get back. But for the cold old run, I'd all be giving it my bestest. Nothing's gonna stop me but divine intervention. Reckon needs to give my true to win some more. Learn some, but I won't hate.No more, no more. It cannot wait. I'm yours. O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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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oh. Well, open every mind and see like me. 我去，该上课了。嗓子都哑了，唱歌。OK， 请问咱们音频是不是得二 two three four 三个？没有，还有昨天的 five， 昨天也有啊。昨天的专门讲的是 part two 的技巧。OK， let's take a look at the next one， 核心十一。OK， a broken piece of equipment and a time you made a complaint about something。来、okay. 描述一个破掉的设备以及一个你做的一个你对什么有一个投诉的一个东西来、okay. 现在来看一下啊说完了这个很容易就是你在京东上啊或者是在淘宝上买了一个东西然后来是坏的然后呢你就当时你就去投诉卖家对吧卖家投诉然后呢后来给你换了或者是后来没有给你换或者是有一次你买了一个东西就是坏的然后呢你去找他换他不给你换所以你就投诉对吧 All right Okay, all right. 哦，我准备要买一个那个什么 iPhone X 什么 Max 了，我的手机真的没法用。你看，我现在都还在用 iPhone 7，有点刚不动了。你看，核心十一啊 ，a broken piece of equipment。And a time you made a complaint about something. OK, 京东上买了一个商品然后发现是坏的然后进行投诉。OK? 因为我现在还在用 iPhone 7好吗？OK。今晚评论随便抽一个怎么样？什么意思啊？就是把我的 iPhone 7抽给你是吗？可以啊，没问题。我去买了之后，然后我抽给你。
就是那种发个短信手得流血，因为屏幕坏了，就是真的发个短信手会流血。OK，呵，你以为我不知道你的套路，Kevin Edwards？你转手再把 iPhone 7一卖，你就可以弄，你报我课的那个钱就回来了。你以为我不知道你的套路吗？OK，All right。OK，那要看啊，核心十一，OK，核心十一，OK，就是这个，OK，比如说你在哪儿买了个什么东西啊？哎，你们有买过坏的东西吗？坏掉的东西吗？在网上？我原来在淘宝上买了一个我现在用的电脑，然后呢，我买来之后，发现是别人用过的，然后我就很生气。对所以这儿又是两个啊，又是两个。来，然后其次，就是我打开，我发现那个我的电脑里边的就有一些就是安装不应该有的东西。然后其次啊，核心十一，哎，刚才是核心十一，核心十二，OK，Kevin Edwards，如果你发现里边的皮儿都没删，你估计就不会退货了吧？OK。那要看好啊，描述你帮助别人 work or study 的一个经历，OK，and a teenager that you know，OK，这个怎么搞？请看啊，你给你妈妈的朋友的孩子辅导某东西，这个孩子很叉叉叉，那这个叉叉叉呢，你随便说啊，比如说你看，有一次啊，我妈妈的朋友的孩子要高考了，让我辅导英语。然后呢，我就去辅导他。然后呢，在这个过程当中，我帮助，我还记得我那个时候不太会当英文老师。然后呢，我还要去查一些资料，然后想方设法让他记住。然后当时呢，但是吧，我觉得这个孩子挺上进，特别认真啊。然后等等等，我们要是个 teenager，一个 teenager 呢是近期我妈的朋友的孩子啊，才16岁。然后呢，他高考了。然后呢？让我辅导一下他，然后辅导过程当中，我发现这个孩子特别的上进，我特别喜欢。OK，对，好，对啊，这是 Part Two 啊，Part Two，Part Two，Part Two。Work 也是一样的呀，比如说当时，假设你是会 PS 的，当时我有个朋友啊。他急着要交一个做一个 DM 单，然后呢做一个 DM 单呢，然后呢就不会 P 图，然后呢就让我帮助他，我就帮助他 P 图，因为他知道我会 P 图，然后我就帮他 P 了一个精美的海报，救了他，对吧？也可以，但是我建议你就说帮孩子辅导，因为这样的话你才能跟 teenager you know 串在一起，OK？没有，他这个话题卡是 work or study，不可能是光是 work。因为出题的逻辑是它需要针对整个可以考雅思年龄层的，它不可能出题那么刁钻到 work 上面，肯定是有选项的 work or study，对，你看。但是如果你脑洞够大，你有没有发现？有一次我需要做一个 DM 单，我朋友让我去做。然后呢，让我他知道我懂 PS，a teenager know，一个 teenager I know 是有一次我的工作上我需要做一个 DM 单，我不会 P 图，我就让我妈妈的朋友的儿子给我 P 图，对吧？那个小孩特牛逼，
年纪轻轻居然可以批出这么高的水准，真是棒哦！然后呢，在你帮助过别人，就变成我帮别人 P 图，然后呢，别人说哇，没想到我那么棒哦，对。对，问的就是为什么我要这样那么刁钻的让你去做，就原因很简单，因为肯定是逻辑相近，我才会允许你这样做，明白了吗？如果逻辑不相信，完全不符合，我就不会让你这样去串了。OK，所以你相信我，OK，没问题的。包括很多同学可以告诉你，这个班里有之前上过我课的已经提分了的人呢。对啊，只是回来可能现在成绩过期了，或者是又要，对吧？又要走人生的下一个阶段了，所以真的没毛病了，你放心吧。你看，有些单词不会说，所以这个就又回到了我说的东西。为什么要让你自己去做？因为你自己做的时候，如果你自己在准备大纲，你的故事，你不会说的时候，你就会查，你自己查的时候，那个印象会更深刻，你明白了吗？真的是那样的，你就自己写的东西，远远比别人写的东西容易记住，这是真的。包括自己查的单词和别人告诉你的，也容易记住，你明白了吗？如果你让我，去，就什么东西都给你准备好了，你就变成背了，你就在违背我教课的一个理念了，就是不能背，要自己 real 一点，明白了吗？OK，其次我还想说一说，你知道其实最，你现在不要把这些故事想的，就是说不要给自己太大的心理压力。你完全可以是用中文去记，因为我给你做一个试验，你就明白了这个道理。注意听，注意听啊。Once upon a time, there were three little pigs. The first little pig was really lazy. The second little pig was even lazier. But the third little pig was the hardest working of them all. 从前有三只小猪，第一只小猪特别懒，第二只小猪更懒，第三只小猪是最勤快的。你们有没有发现我在说英文的时候，我在说英文的时候，你们脑子里都是在切换，都停留在语言层面，在听我说的东西，在切换成中文。但是你发现我说中文的时候，你压根儿产生的是画面，发现没有？我说英文的时候，你满脑子都是在注意听我说的英文，把它切换成中文。你在做语言切换，但是我说中文的时候，你产生的是画面联想，是这样的吧？也就是说什么呢？其实你只是需要相当于你写大纲，你写中文都可以，你要把它当做事儿去记住，你明白了吗？就跟我现在让你说，用英文说你今天干嘛了，你应该可以说。对吧？哦，today I got up at 7 in the morning and then I had some breakfast and then in the morning I went to a friend's wedding and then in the afternoon I just have a party at the wedding and then I returned home to have Frank's class。你可以吧？那也就是说什么呢？你把它当做事儿去记，而不是把它当做一个语言去记。你把它当做这样去记，你硬当当的把鸟语往脑子里扔，你就会很累。但是当你就把事儿记住，OK，然后呢，你干嘛？当你把这个事儿记住之后，然后你先让这个东西产生画面，那这个故事就在你脑子里变饱满了。为什么包括我说 Part One and Three 那些套路，我都建议你用中文去记呢？你只是需要有 idea 上的引导。说白了，在阻碍你无法考好的就是你的 idea 没有，you don't have any ideas。OK，为什么？你看我在 part one and three，我每一个，比如说，你看未来计划，我让你先说你想干，但是现在由于什么在阻碍你干，然后以后达到什么条件，其实就是在你脑子里植入一些，这个叫什么呢？叫
思维引导，这样的话你就不会像之前一样就不知道怎么往下说，你就有一个东西在带动你，因为你现在发现什么？你现在就是中文想，然后英文在那翻译，其实还是那个意思。你中文想，你英文翻译，只是你中文提升了一个 ideas，你的 idea 有一个提升，它吻合高分，所以你自然而然你带动出来的英文也会是更高品质的，就这么简单。你听明白了吗？我建议你写大纲的时候，初始稿都是用中文，然后发现有些中文、英文不会的，你稍微再查一下，这样的话你就搞定了。OK？对。其实，最近黄叔叔前段时间研究了一下语言学，因为前段时间我去了趟剑桥考试部，待了这么几天，然后对我的一个反应是什么？我觉得作为一个外语学习者，你最终还是你永远不可能达到直接英文想问题，不可能。对于外语初学者而言，是不可能的。Do you understand? So that's why，就像为什么有时候我说中文就会吞吞吐吐，因为我是在英文思考切换到中文。你明白了吗？因为我在国外长大，英文是我母语，所以你发现有些时候我这个英文知道怎么说，然后呢，你让我切换到中文，我就要吞吞吐吐想半天。对。所以，我想告诉你们的就是，OK，用中文记住。比如说，你看一下啊，你看一下，我们就做一个测试。黄叔叔现在给你看一个故事，一个视频，这是黄叔叔的故事，OK，来你看一下，这是黄叔叔的故事。这是我在大学的时候，然后我是 UCLA 毕业的。那个时候怎么说呢？我大学毕业之后，我去的是一家公司叫麦肯锡，在麦肯锡呢待了3个月都要转正了。然后我爸妈就让我回中国，就觉得必须要让我回来，然后不告诉我为什么，就逼着我回来，然后我就回来了。回来呢，才知道是因为我家里破产了，然后我爸得癌症，肝癌，然后我回来的时候，我爸都已经换了一次肝了。当时呢，我就比较迷茫，就学会了抽烟喝酒，就不懂事嘛。后来我就去北外学中文嘛，学了一年，我的气质就有点变化。我在北外的时候就是这样的，从北外出来呢，因为我不想靠家里，我也不想靠文凭，不行，我就当考官去了。中途还去教什么夏令营啊，或者是什么中学啊这些。然后因为不能教呀。
小破孩靠自己一步一步走。其实在这路上吧，我一直有一句话陪伴着我：抬头需要实力，低头需要勇气，只有跌打的肩膀才扛得起光芒。当时我就告诉自己，我说我干这一切就是为了许下自己对自己的一个承诺，就是不靠任何人，靠自己。所以既然选择了教育这个路，就一直走到底，不管再苦再累，再怎么样被生病，再怎么样马上爬起来又继续。所以其实生活我告诉大家来源于两个字：责任。不管是对自己的选择负责任，还是对你的客户负责任，还是对什么东西家里负责任，就是责任。其实我也不是聪明的人，我也不是一个牛逼的人，我只是一个就希望能用自己的力量去负点责任的人。所以我也为我自己的选择负责任了，就是当老师一直要当到给力为止，对吧？包括我现在我还帮助我家里，然后我还有个亲弟弟，我还供他读书什么的。说实话我很感谢上帝，因为让我从一个屌丝住地下室，短短五年内到我今天买车买房，帮助父母也越来越好。所以我也不是个聪明的人，你们应该感觉得出来我就是一个二逼，但是啥有啥福，但是前提一定要有责任。其实我告诉你们的就是，你们出国就是你们的选择，所以一定要为你们自己的选择负责任。这事儿是你的新东方就老了，你能感觉到我的一个成长，一个变化。我真的就靠自己，我也不是富二代，我也不是什么牛逼人，我就是一个提分的小伙，但是就是一直我保证这个原则，要给别人提分，所以能有今天。记住，抬头需要实力，低头需要勇气，只有铁打的肩膀才能起光。孤独的沙漠里，所以我问问你们，不是这个是这视频是四年多前拍的吧，做的。你们能听出来我的中文好像比原来好像进步了点吧？原来他们说我说中文就感觉像喝醉酒了一样，现在应该稍微好一点了。现在中文应该比那个时候感觉进步点了吧？对啊，那个时候家里最困难的时候，然后呢大家一起也挺出来了。对，所以其实你们也看到了，黄叔叔就是从一个清纯学霸，因为叛逆，因为家里的变动，变成了一个浪逼，然后经历了一切，有的今天。对，所以其实我想跟你们说的是什么，其实我觉得雅思对于我而言，你们应该能感觉到吧，一个讲了9年的人还能保持现在我这份激情讲课，我觉得说实话很难了。你很难找一个那种就是9年的一个人还可以现在带着这种激情这种热血去讲课。其实是为什么，就是在我看来啊，雅思对我来说它不光是个考试，它是一种精神，一种面对自己人生的精神。因为你知道你们要出国，你们平时在中国习惯了，家里有钱有关系可以解决很多事儿，但是你知道吗，雅思或许是你人生第一次，就只能靠自己的努力得一个分儿，然后是什么分儿就出去，就没有什么捷径，没有什么镇内的那么多套路，关系钱解决不到，对吧？有些人跑去什么想走捷径，最后把自己坑了。所以其实这个就是你人生的一个转变，
因为你出了国就没有那么多关系，没有那么多钱可以解决，都得靠真枪实力，就是得学会真正的面对一切。所以其实我能有今天，是因为我面对了我的一切。我小时候家里很好，很富裕，但是经历了这些，很多人他就没有那个精神再起来，有可能就垮了。但是我没有，我就是去了地下室。所谓的，现在你能 get 到我那句话叫"抬头需要实力，低头需要勇气"。所以其实当你们以后考学习的时候，烦的时候，就记住，这其实就是面对，因为人都是在逆境当中才能成长。你没有逆境，你就不能成长。有一句英文叫 "The wound is where the light comes in"，只有伤疤才能渗透光芒。所以，其实不要畏惧人生当中的逆境，不要去觉得难，这个又烦，去拥抱这种逆境，战胜它，而且乐观的方式。就跟你看我上课，为什么讲点段子逗你开心啊？其实我就是在传播这种乐观的心态。其实你发现我写的素材很多都很正能量，就跟那个其实那个幽默的那个人那个素材就是影射我自己，就是很多人选择以一个黑暗的角度看待这个问题，但是我选择从一个 look at it from the bright side，从一个乐观的角度。对吧？所以你看，你上我的课，你会发现，并不是那么难，而且你上我课，至少心情也愉悦，对吧？所以其实包括你看到的我的课，就是设计着，就是让你们 make it easier on you。我是作为一个老师，我认为一个老师，不是说在这儿展示自己水平有多高，我有多高，管你屁事啊！我能考多少分也不关你的事。一个老师，很多现在老师就是天天把东西弄得很难，让学生觉得我靠那么难，哇，这个老师真牛逼，这个老师的水平真高，所以我要跟着他学。但是我觉得那并不是个老师，我觉得那叫装逼。真正的老师是可以怎么样让他学生变得更好，而不是自己展示自己有多好。我不需要展示我有多好，我不需要秀我的英文有多溜，我只是需要想方设法让你以最简便、最省时间、最高效的方式让你显得有多溜。所以，为什么是这个也是我课程我不断的去升级、改良、去调试，就是为了这份责任就是什么呢？我作为老师选择了这个职业的这份责任，真的是。所以你们自己也能感觉到，来上黄叔叔的课就是跟其他课不太一样，让你看到了一个更捷径的路去干，而且自己也弄得不累，但是依然很高效。Hello, I couldn't help commenting as I've been listening to this class for a while and I'm his friend. For everyone's sake, please use more English phrases, idioms, and jokes. Good luck, everyone. No. Okay. 这个应该是一个外教是吧？来嘛，老外，我们来。急需讲课哈，来大家听好，这是个外教，应该是，让我用英文，OK，我不用英文，可不可以吗？来，我们来看核心十二哈，来，参加主题派对，A special clothing you wore for a special occasion。
and the party that you joined。我又不是狗，妈的！你喊我爪子我就爪子说，这是我的课堂，好不好，亲？OK，来，大家看好，可能是因为他让我说多说英文，因为他听不懂。OK，他学不到我的精华，很懊恼，很烦。OK。Now let's take a look. All right，参加主题派对啊。OK，a special clothing you wore for special occasion and describe a party that you joined. All right, now let's take a look. Push it，这个我再强调一次，他让我多说一些 idioms。让我再多教你们一些习语。那我就问你们，你们还想学更多习语吗？我告诉你，我可以教你啊，我敲了你就是在害你。为啥？因为我在练习的时候，我第一天给你的那些20多个，你都还没有给我用出来，我还给你。我坚信就是 less is more。对，你看，你要参加主题派对啊，就说白了，basically you go to what we call a costume party，OK？Costume party 是什么呢？就是一个那种叫，就是像万圣节有的那种 party 叫什么来着？那个应该用中文怎么说？How do you say that in Chinese？就是万圣节了，然后大家不是穿成小黄人啊，穿成什么超级玛丽啊，对，化妆会，对吧？OK，那种，你看，你要是这，然后干嘛呢？就比如说，你看，当时去参加了一个 costume party，然后呢，你穿了什么主题的衣服？OK，然后照了很多照片，不不不不不，对，然后这儿 special occasion you wore for a special occasion，然后就是还是说那个东西就可以了。你看，All right。就，但是通过刚才那个老师的分享，我觉得这个可能就是教学理念的偏差吧。我可以教很多，但是我认为我不愿意，因为我在帮你筛选哪些是你优先给弄的，因为我认为你的接收是有限的。在我看来，你还要搞写作，还要搞听力，你太多东西需要搞了。我在这儿再给你一堆。习语，其实那就浪费你时间，我觉得，因为你也学不会，你也考试用不上，那将来干嘛呀？你看，我教你那20个，你能展示淋漓尽致，都已经很牛逼了。我告诉你，对，我相当于我在这儿当你的所谓的叫 filter，我在这儿帮你当过滤网，听明白了吗？OK，然后我们看一下啊，这个 book 我们昨天直接是做了的，对吧？A book you recently read and a magazine you enjoy reading，对，OK，这是我已经帮你，就是我昨天我们一起做了的，对，OK。所以目前这儿你看啊，这儿搞定俩四个，四个加两个六个，六个加两个八个，八加二十，十加二。十二加二十四加二16171819202122 2324 252627282930313233 OK 33个，你看33个。就被13个搞定了，13个拿下了33个。OK，All right, now let's take a look at the next one. Handmade gifts and an activity you do when you are alone. All right，描述一个
手工制作的礼物，以及描述一个你独处的时候做的东西。来，这个是不是你们能 get 到这个逻辑吗？就是当你自己独处的时候，你独处的时候，你发现，你就说一个你爱做的 activity，就比如说我平时没事儿的时候，我自己会做饼干，啊，我平时没事儿的时候，我自己会做什么飞机模型，我平时没事儿的时候，我会做一些刺绣，然后跟那个手工送给别人的，听明白了吧？这两个的逻辑关系很清晰吧？比如说我自己独处的东西，一个我独处爱干的事儿就是做一些这些东西，然后通常我做了之后，我都会在一些朋友的生日啊或者什么送给他们。对，独处是吧？哦，OK，好，谢谢。对了，你们知道为什么我那个？你知道为什么我说中文我不说英文吗？其实对于我来说，you know for me, I think it's a lot easier for me just to speak in English because that's my mother language. But I think it's harder for you to, you know, comprehend what I want to tell you. No, it's not because I'm practicing Chinese. It's just because I think it's harder for you to really grasp what I want to convey to you. I think 真的是。就如果我用英文，你们天天就像刚才一样，你们在干嘛呢？你们就像我刚才说的一样，你们天天都想着在听我说的英文，在那儿翻译去了，那你根本就产生不了画面。我认为画面才能产生理解。对，如果我拿全英文讲课，我告诉你，你们整个课堂就是在翻译我说的内容，但是你都把注意力放在翻译上了，根本没有去 get 到我想给你说的点，真的。你看，但是你需要来我这儿练听力吗？对呀，你信不信？From now on, I can try it with you. I can try just, you know, speaking in English, and you can see how it feels. You know, your level of comprehension will be so much lower. I'm serious. Okay, let's take a 我让你试试，你感受一下。Okay, let's take a look at the next one. All right, okay. So the next one revolves around two topics: a foreign language you want to learn besides Chinese, and a skill that took a long time to learn. Okay. So basically, you can say like a foreign language that you want to learn, maybe French, German, Italian, Thai, Japanese. Okay, and here, for a skill that you want to learn, you can just revolve your idea around you learning the language. So basically, it's just a tense problem, okay? From a future tense to a past tense. So I think it's just a, you know, transition of tense. 来，我问你，我现在在跟你说英文的时候，你什么感觉？你是不是满脑子都在翻译我说的东西，根本就没有把注意力放在我想给你表达的实际内容上面去，是吧？对，所以这是为什么我不 OK？Now，我们来看一下，不是某些同学还带着外教来，哎呦，来看看我到底是不是一个 native speaker？I don't know why。OK，你要看一下，describe。So basically，它就是一个什么呢？它就是一个时态的切换。OK，你想学的除了中文的东西，或者说你花了很长时间学，那这个你可以就比如说，我想学日语，对吧？比如说我特别想学日语，因为这我特别爱看日本电影。现在我不懂日语，所以我看日本电影的时候，我就一般不能看剧情。我就直接拖到中间，快进到中间，然后看一会儿。但是
如果我学会了日语，我就可以从头，然后呢，沿着剧情，这样让我对日本电影也有更好的代入感，对吧？你要已经，你看这儿啊，你看，a skill 花了我很长时间学习的是日语。我为了学习它，我天天观看日本影视作品，我天天看剧情，然后通过大量的观赏，我终于慢慢能听懂了，因为基本上剧情都那样，对吧？那你看这儿啊，你还可以说粤语。那样，如果你比如说花了很长时间学的东西是粤语的话，看怎么弄啊？看一下，一个我想学的外语是粤语，虽说它被堪称是中国的一个方言，但是对我而言，它是个外语。看到没有？你通过这一句话去表明这一点，因为这是一个主观的考试，听明白了吗？听明白没有？它是一个主观的考试，所以呢，这个就是为什么。你看，a foreign language I want to learn is kind of using, even though it's considered a dialect of China, but to me, it's a foreign language. Okay. 所以这样的话，你就可以大胆说是粤语了，对吧？比如说，我说粤语的，对，为了学粤语，我是先从，对吧，唱粤语歌开始，然后了解粤语的这个程度。说实话，我特别喜欢粤语，我还特别喜欢那种广东人说普通话，就莫名其妙的有一种萌萌的感觉。这是核心十五，来，now 核心十六，let's take a look, okay? A sport that you've watched that you like to try and describe a competition you want to take part in. OK，描述一个你看过的、你想尝试的一个运动，以及描述一个你想参与的一个比赛啊。这儿呢，你完全可以说什么呢？你完全可以说游戏直播。OK，因为现在大家都知道电竞被纳入一种新型的运动，所以呢，你就可以说嘛，对吧？比如说一个。我看过的，我想试的是电子竞技这个运动，因为我经常看直播，OK，我也玩，但是呢，我从来没有把这个东西从一个运动的一个方面去想尝试一下，对吧？OK，或者是你想参与的比赛，我特别想参与那种电竞比赛，因为我看直播，然后我觉得那个电竞比赛很牛，然后还有很多明星可以一起。去打游戏，我觉得很酷，对吧？你看，，e-sport，OK，那相当于只有十六个核心啊，我们来看一下十六个核心可以搞定多少个话题卡呢？哎，刚才我们是说到这儿是30多个，反正十六个我计算了是搞定的是36个，好像对，十六个可以搞定，不是刚才是33个，然后后来又讲了一个 handmade gift 2个，35加二37。加二，39个，也就是说，相当于雅思口语的78%，对，78%，OK，被16个话题卡搞定了，OK。那样，我先说说这个核心啊，我先说说核心。如果你急着要考试的话，像这种没有红色字儿的，优先可以不弄，OK。像核心十二是个次要的，核心九是个次要的，核心八是个次要，
核心四是一个次要，概率是一样的，概率是一样的，但是吧，一般出新题考官就会主要是问新题 ，OK， 这是我发现的一个规律。来 ，so 核心四十二九和八 ，OK， 相当于十六减四等于十二个 ，OK， 就如果你急着要考试啊，急着考试的话，就优先把那十二个弄了，听明白了吗？听明白了没有？Alright, so, okay. Now, 其次还有呢，还有呢，还有几个单独的我们需要弄的啊，还有几个单独的在这儿，描述一个环保的人，描述一个别人帮你做过的。重要的决定，有意思的歌，查资料的方式，一个逗你笑的一个节目，你们国家的法律和 plant。Alright, now 我们看一下这个怎么弄。首先啊，记住说这种环保的人 ，OK， 说环保的人啊，尽量说。生活就你生活里的 ，OK， 别说名人，就比如说这个贼简单，比如说一个环保的人是我妈，嘿，环保的人是我妈，我妈呢特别有环保意识啊，在家里特别节约用水，节约用电。OK， 等会儿你后边看嘛 ，Charlotte， just wait， OK， 然后呢 ，blah blah blah， 然后呢，我觉得我妈是对的啊，因为我妈经常跟我说 ，It's the small things that count， 对吧？就是说所谓的每个人都有他的职责啊，就是说，如果每个人都做这件事儿，那世界就会变得更好，对吧？所以呢，一切都是从细节抓起 ，OK， 所以呢。就尽量说一个身边的人。那我还要强调一下啊，像这儿这个话题卡里下边有一个 How you knew him or her， 怎么认识他的？比如说你说你妈的话，你就不用回答第二个问题了，你不用说什么 Yeah, I knew my mom from my father. OK， 说我是通过我爸认识的。No， 你不需要。OK， 像这种就是说你妈的时候 ，just use common sense， 你就不需要再去强调一次哦，我是怎么认识的，不然有点就显得有点二。OK，All right。我真的遇到过，就有人在说呀，当时是说的是什么？说的你们家里的老年人。然后那个人说的是 ，Today I would like to talk about my grandma. My grandma is a very nice person, and she is 70 years old. And I know my grandma from my father. My father, when I was born, told me that's my grandma. OK， 就这种就显得。就很没必要 ，OK， 就有点多余了。你看 ，Alright， 所以这儿我建议你就说一个周身边的人啊，比如说有一个人他特别节约用水、节约用电啊，或者这个人他不买汽油车啊，买电动车啊，或者他压根他把他的车给卖了，然后呢去骑那种共享单车啊，都可以 ，OK。Alright, these are all ways to be environmental friendly. Okay, 对 ，OK。所以，就说一个生活当中的 ，OK， 贴切于生活的 ，OK。那其次看啊 ，an important decision that others help you make， 一个别人帮你做的 ，OK。对啊，你可以啊，你可以不说你妈，你可以说是你的朋友。对吧？你认识一个老师都可以嘛 ？Right, an important decision that others help you make， 别人帮助你做的重要的选择，比如说帮你选大学专业，像你是不是现在很多中国父母都会帮你选大学专业？哎呀哎呀，读这个别读那个，那个什么呀？读这个读是吧？
你爸妈帮你选大学专业，或者是你爸妈帮你选大学，或者甚至是你爸妈帮你选去的国家，对吧？或者是甚至是你爸妈，对吧？真的有那个 J 汉姆 J 同学，就是 J 同学的妈妈来先交了钱，然后说的是我让我儿子来上你课，我来给你交钱，然后。J 同学的妈妈先把学费交给我之后，然后让我托 J 同学进群，对，相当于这是你妈妈帮你选择的课，对吧？OK，对，对吧？看，对，OK，就重要的决定，OK，J，你妈没坑你吧？等会儿下课去，感谢一下你妈妈。OK，next one，OK，describe a meaningful song，一个有意义的歌啊。这个可以怎么弄呢？说白了就说说这首歌怎么伴随着你青春的一首歌啊，或者是你表演过的一首歌呀，或者是比如说对你内心有很大波动的一首歌呀，对吧？OK，有意义的歌。你看，或者是甚至是有结婚的同学，你可以说哦，对我有意义的歌是我老婆在婚礼上唱给我听的，也可以吗？或者你老公在结婚的时候唱给你听的，那是你们对吧？啊，定情的曲目啊，都行。OK，随便你。你看，All right。那其次啊，来。A way to search for information. A way to search for information. All right. 查，查找，查，查找，查找资料的一个方式。哎，查找资料的方式，查找。哎，就是这个卷舌音弄得我很烦。因为你知道吗？就是那种，我刚学中文哦，我说话是这样。因为我在美国的时候，然后那时候你知道吗？就是因为去得很早，那时候都没有大陆老师，就是那种都是用那种台湾体系那种，包括都没有学拼音哦，都是学注音。所以我是10岁学普通话，然后学的时候都是那种台湾老师教，所以就是。其实你发现哦，台湾话和四川话很一样，就是都没有那种卷舌，就是那种就这样说对啊，台湾男生就是那种超娘的，然后骂你想怎样啊？你想怎样啊？所以哦，来让我们看，就是那种查找资料的方式。You can say，你可以说啊，百度啊。谷歌啊，微博啊，维基、知乎，OK，都可以。All right，不是，我在成都生的，但是我去了美国之后，你想爸爸妈妈都跟我说四川话，然后我去上学的时候呢，我就开始 learn English，so basically I spoke English in school，and then when I went home，I just spoke 四川话 with my parents，right？So I never actually learned Mandarin。因为我家里的人都说四川话，对，我爸妈也没教我。然后呢，当时10岁的时候，然后学校就提供那个第二外语课，然后我就选的中文。然后呢，就从此之后哦，就走上了那样的感觉。我记得小时候那念课本哦，就是那种小美和小明一起出去玩，就是那种感觉。对，因为他们不说和，说和，对。但是在四川话，汉的意思是杂的意思，就是那种小美，在台湾话小，那个叫什么？小美和小明，但是在四川话，小小美，
喊小敏，那相当于就是说小美拿了一个东西砸小敏头上，喊她老婆上去。哦，对，，OK，来，我们看一下下一个。Let's take a look. A show that made you laugh，逗你笑的一个节目哦。比如说，你可以说啊，《欢乐喜剧人》啊，或者是《周六现场》啊，或者是《快乐大本营》，甚至是可以说国外的节目都 OK，都是 OK。就你们都爱看什么节目？就是那种逗你笑。我的声音说这个话好好听，真假的？对啊，比如说《欢乐喜剧人》啊，或者是《周六现场》《快乐大本营》都可以哦。龙门财啊，OK，不是不是，不是我想跟你说的是，就是像这种专用名词哦，就可以直接，我可以告诉你就。就这种什么欢乐喜剧可以直接说中文，因为它属于那种专用名词。对，是那样的。这个声音我觉得泡不到妞吧？你看，你好，我叫黄汉生，很高兴认识。一点都不爽。你好，我叫黄汉生，我喜欢你。你好，我叫黄汉生，你知道吗？我喜欢你哦。一巴掌，你一个瓜木得怕。看下一个 ，Describe a good law in your country，OK？Describe a good law in your country。老子喊你脑壳上，你说再喊锤子喊，OK？要看啊，Describe a good law in your country。这个呢，我写出来了，给大家看一下啊。看这儿，写了个大纲：Gun restriction has been around since I was born. Prevent crime, public stability. We feel safe, and it's different from America. Okay, now let's take a look，对吧？一个我们国家的好的法律是，比如说我们国家的啊，是比如说 gun restriction or a ban on the gun，对吧？Okay，就是说限制使用枪。Okay，因为。这个在美国是一个严重的问题，然后我们经常会在新闻上看到。然后呢，这个 law，OK，你看这就是个习语，it's been around 的意思就是一直在那儿的意思啊。自从我出生就一直在那儿啊。在中国的时候，guns were never legal，在中国枪就一直没有被合法过。所以说，有些人在一些比较偏僻的地方仍然啊有他们自己的枪。在我心目中呢，我觉得这个 law 被就我觉得为什么有这个 law，就是因为政府想要，就是所谓的叫什么呢？叫社会稳定啊。如果大家在中国都有枪的话，我们可能中国不会有那么多人了，对吧？你想一想，中国人的德性，尤其东北，我靠。和四川，对吧？这种比较刚烈的性格，你想一想。OK，我估计我们就现实中就是在吃鸡了。我跟你说，真的，现实中吃鸡。OK，出门大家带一个三级头、三级防。OK，八倍镜。狗日的，偷老子自行车！对吧去菜市场，哎，这个那个韭菜怎么卖？3块5是3块5，再说一次，就卖3块5咋地？然后那个大妈从那个菜那上面拿一个那种喷子出来，3块5。听到没有？哎呦，OK，All right，你看，对，所以如果啊，
就如果大家都有枪的话，我们可能就没有那么多人了，OK，对吧？OK。哦，此外，OK，什么？但是有了枪，什么欠工资啊？不可能，OK，什么绿别人啊？不可能，我去，OK。OK，What's more，OK，其次呢，我觉得为什么要有这个东西呢？OK，是因为 restriction on guns will lower crime，OK，对吧？会。此外，限制枪械会降低犯罪率啊，因为现在很多中国的 OK 一些歹徒就用什么，就用一些刀啊、刀具啊、一些钢管啊，所以呢，觉得这样去制服他，完全比那个枪容易，对吧？然后我觉得这是一个好的法律，因为让我们感觉安全，我们不需要担心，对吧？在路上走被枪就是被枪打死，OK，就真的我在美国，我就经历过可能3、4次枪击案吧，对，OK，太吓人，OK。我感觉这是个好的法律，因为让我们感觉安全，我们不需要去担心被射杀或者对吧，在路上走，然后呢，学校也不需要担心什么校园枪击案，就像美国啊，人们就让用枪，然后这是为什么有那么多的 crime，然后呢，校园枪击案，所以我特别庆幸我们的国家有这个法律去保护。没有啊，一个在美国生活的人，平均一生当中需要经历5点几个枪击案，对吧？OK，那还有 plant，对吧？plant，比如说你看啊，OK。比如说竹子啊，南方啊，it's long, it's hard, it's green，对吧？然后呢，拿来，就比如说一个你们国家重要的 plant，你看，美国考官不会不高兴啊，因为在美国大家都在吐槽这个问题啊，OK，对吧？比如说 an important plant is a bamboo, we can see it in the southern areas of our country。And it's long and it's hard and it's green. And 为什么重要呢？对吧？比如说在古代的时候，竹子就被用于建造，对吧？它是一个建造的一个材料。OK，然后呢，直到现在，竹子还有很多用处，对吧？然后呢，竹子象征着中国文化。然后此外，我们还可以吃，然后它的用处多多。OK，现在就这样。OK，All right。然后后边还有一些单独的，比如说 something that can help you concentrate，something that you lost，OK，and that's all。So 其实啊，你如果你这样去真正的去筛选，你发现什么呢？你发现16个里边去掉4个次要的，只有12个。然后呢，再加上这儿1、2、3、4、5、6、7，12加7，相当于你准备19个。19个的话，可以让你达到90%的命中率，OK？准备19个，让你达到90%的命中率，除非你是信仰墨菲定律的一个人，OK？我认为，所以这个就是玩概率问题，这个就是玩概率问题，就是说看你的赌心有多大，对吧？你明白吗？这就跟打游戏升级装备一样，你觉得你准备50%，你都能中，那你就准备50%哦，对吧？你看，哦，对，fuck，还有个 family business，我忘了，对，有一个 family business，I'm sorry。其实这个你完全可以拿来干嘛呢？你可以串在咖啡店上面去，OK？Family Business 是我姨开的咖啡店，特别高大上，很美，
很有逼格，就是那个咖啡店嘛，也可以。OK，如果你想没有逼格，你就串到那个 street market 上面去，就是我爷爷摆地摊的，对吧？OK，我姨带着我的表哥一起摆地摊，在 street market 里边摆，OK，卖臭豆腐的。我的表哥负责打佐料，我姨负责炸。OK，通过一年的努力，我的大表哥换了一台新的电瓶车。OK，也可以，随便你。OK，All right。你也可以，就可以跟咖啡店串在一起嘛，也可以跟 street market 串在一起。你看，当然，如果你想自己写，你也可以，对吧？比如说，我爷开个沙县的，OK，也可以。就这个 family business，OK，我建议你说一个，就是不要说那么大，不要说老干妈那种，不要说什么，还有什么是家族企业啊？在中国，我想一想，双汇啊，对，双汇也是，对吧？就娃哈哈康师傅，对吧？OK，我建议你就说一些，就比较，就是接地气的一些东西会比较好一些。对，因为你说的太大的话，他有可能知道，但是你就说，比如说我姨开沙县的，我姨。The family business 有三个员工，我姨、我姨父和我表哥，对吧？OK，那这种呢就相对来说容易说一点，对吧？OK，All right，So，其实你数下来啊，你只用准备十九个，你只用准备十九个。OK，十九个就够了。我再说一次，Part Two 就是玩概率的问题。OK，我把整个东西都给了你 ideas，就是看你想准备几个，然后呢，你去玩那个概率。OK，十，那你宁愿50个还是十九个啊，Jay？我问你，你宁愿五十个吗？50个还是十九个？OK，你想不劳而获，你想不劳而获的话，你就学习昨天的方针，那个什么呢？I know what score you're gonna give me，然后呢，把成绩单抢过来，写一个，然后就跑。OK，All right，All right，So。再次强调一次啊，你看，再次强调一次，你看，Part One and Three 的问题，OK，首先最重要的是什么？是语音语调，你看，是语音语调，All right，最重要的是语音语调，然后其次是。Part one and three 的必问思路，你看，定语从句升级，然后呢，把那个那必问的那些词还记得吧？就是我给你们的习语，我给你们的什么对 I like 的替换，I think I prefer 的，我希望大家可以去把那些先给我弄好了，因为我再说一次啊，我再说一次。我再说一次哦，大家听好。为什么我要给你那些习语？因为那些习语是必经之路，所以我建议你一定给它弄，明白吗？弄的作用大家也知道，是为了展示同义词替换。So it's very important for you to do it。就是像刚才就是跟虽然有个那个外国友人啊说了几句，但是我再次强调一次，我的理念很简单。就是什么，我不需要给你太多，但是我需要你都用上。你能把我给你的那20个用上，什么把 interesting、convenient、relax 那些都给我替换了，那已经
足够你在这10分钟内满足一个高分的对于习语的要求了，你听明白了吗？哪些不知道怎么用啊？哪个不知道啊？我认为你不知道的东西，我都给你做了例子的，OK。然后其次啊，就是那些必问题，还记得吧？那必问的几个题，OK。然后呢，以及 Part Two 看关键字说句子，OK。以及 Part Two 的红色话题套，Alright，OK。Now 黄叔叔说了，在黄叔叔这儿只有多没有少。我记得那天。我晚上课了40分钟，虽说我补了些回来吧，但是我好像还欠大家30分钟，所以呢，我准备明天晚上，明天晚上我好像是8点到9点有个公益课，明天晚上9点吧，OK，我明天通知你们9点，我再给你们上1个小时，OK，就带着你们把所有讲的东西再复习一下，OK，再给你复习一遍。OK，so 带着大家再复习一遍。OK，so 名义上这是今天的最后一天。等会儿我还是发个朋友圈，大家还是评论一下，谢谢。OK，然后那个。明天我到时候再通知一下吧，OK，Alright，然后明天开始会有微信练习课，OK，就是说会在微信里带着大家说，OK，Alright，所以直播还没结束，OK，直播我再多给你加1个小时，没问题。然后那个还有直播完了，还有微信练习课，OK，Festival 不考了，Festival 现在不考了。哎，明天没必要上公益课。哎，你把我，就还记得你来报我课的时候我说过吗？预测也给了你，ideas 也给了你，part one two three 的所有技巧都给了你，词汇也给了你，语音语调都给了你。我敢说，我的课现在在整个业内是这个哪个角度？做的最全面的，就不会有老师在机构里教你语音语调，不会有老师去只把它分板块去弄，对呀、然后其次我再说一次啊，那个如果身边有考那个雅思的小伙伴们，也希望大家多多推荐，因为黄叔叔也没有什么大平台，也没有什么大流量。黄叔叔就是纯靠口碑的，所以也希望大家如果觉得黄叔叔还 OK 的话，可以多多的推荐一下黄叔叔给身边的小伙伴。OK，Alright，对，这个 PPT 包含了所有，然后等会儿我会发。OK，Alright，OK，你们学校的雅思班和黄叔叔讲的口语应该不是一个 level 吧？不是我这点自信我有，我敢说你们之前上过其他雅思口语课的，和上黄叔叔课的就感觉就是不在一个段位上。我说的是从对这个考试的理解和就是背后的一种策略也好，老师对这个考试的理解以及该怎么样去玩它，我敢说没有人。你看，Alright，so that will be all，and I'll see you guys. Okay. Okay. 然后呢，你觉得怎么样吗？在学校上课，请外边的什么老师，感觉怎么样吗？这点自信，反正黄叔叔还是有的。
All right, so that will be all. See you guys.